大家可以看这个轮啊，晃动得多厉害！看，我们从背后看一下啊，轴承晃动。我们发现呢，外面的大帽哈，螺丝帽有点松，但是我们给紧上之后呢，这个轴承就嗡嗡嗡响，说明这个轴承呢还是损坏掉了。这个晃动呢是非常的严重啊，也许大家在视频当中啊看不出来啊，但是我在现场呢可以明显感觉到晃动非常严重，刹车片也没了。就是我们发现这个半轴这个球笼帽呢有点松动，我们以为是这个球笼帽的松动了，导致的轴承压不紧啊，导致这个轴承压不紧啊，所以才产生这个晃动。但是当我们把它紧上之后呢，这个响的非常厉害，这个异响非常的大，轰隆轰隆响，说明轴承是坏掉了。它这个应该是首先大帽松了之后呢，轴承产生一个晃亮，之后呢，这个驾驶员呢他也不管不顾啊，导致这个轴承损坏，长时间松动啊，它在行驶过程当中呢，把这轴承损坏掉了。看，这都能掉。我们再检查一下它下支臂啊，到底晃动的多大？下支臂不行，大家看啊，这个晃动，它是上下晃动，下支臂损坏。正常来说呢，以前有这个球头吧和这个下支臂不是一起的，可以拿下来的，但是它这个是一体焊上去的。一条球头一损坏，就要更换整个下支臂。这个下支臂非常的薄啊，是个铁板，能有3个米毛，3毫米厚。这个也是啊，3毫米厚。但是别看人家这3毫米厚啊，这是多少年了？这是16、17年了，这台车呢还是没有问题。你看，下支臂它是从来没换过的。这是一台什么车呢？是台铃木啊，铃木。这个下支臂还是可以的，可以，就是减震器不行了，这减震器不行，这家伙晃动太厉害了。问人家车主换不换？这是什么原因？这是卡马路牙子上去了，道牙子，又整道牙子上去了。后来呢，跟人家车主沟通了，人家车主说这个减震器就不需要更换了啊，其他的下支臂、刹车片、前轮轴承是都可以更换的。分泵还没有锈蚀，非常的不错，这么多年了，非常不错。刹车片呢是更换过，但是又报废了。正常的日本螺丝就是一个劲儿，啪松开之后呢，用手呢就可以拆下来。但是这个分泵呢，螺丝呢，锈蚀的非常的严重啊，难拿。这个螺丝也锈蚀了，锈蚀的也是非常的严重。有些车呢，它不经夸，你一夸它呢，它就出现问题。我们用电泡直接打的话是打不下来的。这个防尘胶套也没了，这个防尘胶套就是这个防尘胶套，一旦丢失就容易锈蚀。这个有防尘套也不行了，因为它年头太久了，发了，防尘套已经老化了。看这里锈蚀。哎呀，这台车呢真的是不经夸。刚才想夸一夸它的螺丝，夸一夸它各方面呢，很多地方呢该锈蚀的地方呢没有锈蚀。结果呢，刚夸一夸说螺丝给个劲儿日本螺丝给个劲儿呢，就应该用手的就能给拧下来。结果呢，锈蚀的严重这一顿那个大扳手公斤扳子锤着一顿砸，才给拿下来。分泵呢，活塞本来是没锈蚀导轨呢锈蚀了。刚想夸一夸这个导轨没有问题，人家分泵呢还是可以的，日本货日本件，质量还是可以的。没想到又打脸，支臂就这水平，你看烂光，看，我操，这螺丝打错了，哈哈哈！哎，把人家这个螺丝给打下来了，把元宝梁螺丝给打下来了，螺丝打错了。
出这种事儿也不是经常见啊。我们大约呢，半年左右呢能打错一个螺丝啊，这是真的，不是瞎说。有些车型呢，就是闭着眼睛摸，用手摸，基本呢都知道这个螺丝是干嘛用的。紧的就是紧啊，新的配件各方面紧配合相当的不错，相当的好。大家看到没？这两个螺丝是不一样的啊，尤其是这个螺丝啊，大家看到这颗螺丝，这是调偏心的啊。这个偏心能调什么呢？这个偏心呢能调这个轮的倾角啊，就是内外倾角。内外倾角。通常呢，我这个人呢是比较懒的，所以说呢，在拆卸螺丝的时候，有一些重要的螺丝呢，我都要划上记号。拉杆的松开，一会儿需要调前速，必须得给松开，因为这些下支臂各方面的东西一换啊，它这个前速呢就有可能跑掉。电扳的打完之后得校一下，因为我这个电扳的劲儿不是太足啊，这个大毛这个需要的力量还是大。这是螺丝帽啊，带锁片的啊。这种球笼大帽的螺丝呢，像这种自带锁片的设计的，我感觉是不太严谨。为啥呢？因为一旦这个角度的锁片损坏之后呢，就没法锁了，非常的困难，要想锁上。先给松开，因为一会儿要调前速。通常情况下呢，我们在拆卸更换下支臂，或者是与这个悬挂有关系的这些配件的时候，需要更换的时候一旦更换完毕我们就要把这个横拉杆螺丝调整螺丝呢给松开。为啥要松开呢？就是必须要调整前速，不然呢，如果差距过大几天呢就会把轮胎吃没了。好了，不框了还有那个轮刹手片。连本带利赚了120块。